然后呢拆掉上下的，但是这个时候移动不住，向上晃是吧？拆掉上面，还有把下面，拆掉上下两个灯，OK，拆掉之后可以上加慢指，因为我之前已经量过了，这个是电源角，这3个是颜色角，那我只需要按焊盘指也是一样的，剪一下，找到另外打一下哪一个是电源角，右下角这个角就是电源角，那我就剪1、2、3个，把这3个这样给它贴上去，这3个贴上去。你看这不就 RGB 的吗？不就 RGB 插加的吗？灯都不一样的啊，用镊子给它夹住，把它修剪一下，能放得进去。好吧，太辛苦了，我找半天，先让我拍个先。然后这里焊盘子就剪下来了嘛，先放一边，用包铁，拿细线，给它加锡，焊盘加锡，好，加锡，完成了之后，这一个夹过来，焊盘跟焊盘对准，可以一个先用一个角给它对准。对准这个，先把这里焊上去嘛，然后按下去看一下，焊盘跟这些灯位置是不是居中的，有4周，可以的话，这个先不动，就先把这边上这些加锡给它点上去，这边给焊盘指上面加锡，好。这样就是已经把焊盘指搞上去了，对吧？然后取出我们需要的灯珠。没事，现在先不用讲解，因为到时候还要再问你再做英文，还要再翻一个英文，再做字幕。取出灯珠，找准方向，方向向上，要跟你那个上面的一致。补灯，灯脚加热，放到助焊剂或者是锡膏，加一点点，然后吹上去。这个风好大，我调一点。3把风啊！吹灯的时候其实可以插电锤。这就需要一个灯。再来第2个灯，怎么样？加热灯角。沾锡，吹，好，加热灯角，加锡，吹，大风暴。你不点这个2个一起看。蓝、绿、红 ，OK。如果这个是电源角的话，是吧？旁边这个或这个都可以，任意拆一个，我们就把这个拆掉，旁边这个，OK。我来剪这个，这个刚才电源角。因为刚才是竖着的，竖着剪的是断线的，横着的是电源的，这个是电源的。我们现在要横着剪2个，就这一个跟这一个。看一下对不对？好 ，OK， 可以先放这里。然后同样的这个加锡，整它温度上来。OK，加完锡，把这个
还是按刚才那个方向。嗯。往到这里来。反了。这个方向。嗯。放到这里，然后给它对齐。先点一个角。嗯。有没有？嗯。看一下，没歪，歪了再给它调整一下。嗯。好，是吧？现在横竖都已经基本上对齐了。拿上细线，加细，先加这边的。嗯。加一个，再加这边。嗯。都加好了是吧？嗯。开始吹灯，先找到它这个烂。需要亮，开灯。转方向，加灯角，加点细膏，放上来，吹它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再来第二个，也是热一下灯角，加点细膏，往上面放。不是，我记得有次这个星球有一个后面说的气泡，就是那个是啊，我也记得，这个是我记得。那如果说还有一个，这就已经上灯完毕，关掉设备。影响诅咒你。嗯，按了。蓝，绿，红，